咱们每次和 Gemini 或者 ChatGPT 聊天，聊了几十或者上百轮，这时候你想找一下前面的对话，是不是得划半天啊？所以为了解决这个痛点，我自己就做了一个 Chrome 插件啊。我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插件是什么样子的。你看屏幕右边它是多了一个整个的一个界面，相当于说我把用户的所有的咱们自己提问的对话都已经放上去了。所以呢，假如说你想回答任何一个对话，你就直接点一个这边就好。你看它，并且呢还会有你上传过的视频啊、PDF 啊、图片啊，它都会挂在那里。假如说你有一些不记得的，你上传一些文件的，你就可以快速的去点过去，你就不用在一堆文字里面大海捞针了。并且它还有这个搜索功能，你搜索过来之后，它就会直接显示你提取关键字在对你的对话里，这样它也能够显示到直接搜索到你最想要去的那轮对话。好，这一款插件也是有 ChatGPT 版的，也有 Gemini 版的。如果大家对这个感兴趣呢，我可以去把它上架供给大家来免费使用。